就是这儿了。哇，太幸福了。其实我都备好那个瑜伽垫的，爬山的时候我要累的话，我可以躺一会儿。你们没让我爬山，太好了，高兴死了。这应该是去我家那小孩吧？为什么家里没人啊？不是你们收不收东西啊？不是你们不收东西，我都慌都慌。不是你赶紧收吧，行吗，姐？求你了，不是手机给你。不是你赶紧收东西，行不？你要不收东西，我都不敢住这儿，我都觉得不是这儿，不是在这儿住。我为啥求着你们导演组收东西？我怕这不是我家，这没准是你们导演组住的房子呢。然后让我在这里高兴一会儿。我先问问那个姐姐。我想问一下，你们家对面那一家，他家是有个小男孩吧？哎呦，他家小男孩去我家了。他家都有谁呀、啊？就是有那个小男孩，还有谁呀、啊？看照片，他有爸爸呀、啊，还有那是他妈妈还是他姐姐呀、啊？姐姐，妈妈不在世了，不在世了。嗯，哦，那他姐姐现在没在家吗？在城上了。城上，嗯，干嘛去了？打工去了。打工去了。嗯，姐姐也去了。嗯，我现在我要在这儿就是可能住一个月，我没事了我就过来找您玩、哦、行吗？对对对，行不行、啊、这你看你知道这是什么吗？我给你打开，你看吉他，然后它能发声音。哦，对，你扫一下，你这样扫一下，这样拿这个指甲，哦，这样扫一下，让它发声是吧？好玩不？嗯，过没事我就过来找您。咱这邻居。哦，邻居。你想你们平时吃肉吗？吃鱼啊，吃肉肉哦，肉啊啊啊，吃啊吃啊，嗯，行，那我先收拾收拾过去，然后一会儿收拾完我过来找你，行吗？对对对，拜拜拜拜爷爷，拜拜爷爷。